哎，问题来了，我们要机改动物啊，那你要怎么把基因送到动物体内？话说细菌很可爱嘛，当然也有不可爱的，我们先不管它，因为不可爱的已经被我们搞死了。所以其实可爱的话，你是不是天降？你只要把细菌跟 DNA 加在一起，它自然会剪进来。这个过程叫 transformation， 对不对？但是你知道吗？动物跟植物细胞可不来这一套，全什么 transformation， 听都没听过，它不会做这个事情。所以请问你要怎么办？我要机改，我要怎么把基因送进去？动物细胞很容易欺负，因为外面没有细胞壁，对不对？拿一个针把它灌进去就好了。对，拿一个针灌进去就好了。就像做毒苹果，我不知道毒苹果是这样做的，拿针，对不对？他其实就拿一个细胞，然后就打 DNA 进去就好，打进去就好。啊，打进去你要找很细的针呢，你知道这个针怎么来的吗？因为你要比细胞还要小才能够把它打针嘛，你不能说同学来打针就针那么细。他一个手腕上的针，所以他细胞这么大，针一定要很细啊！你知道是针怎么来的？这个针是用毛细管拉的，毛细管是玻璃管，它就从加热到慢慢拉断掉。你说哇，真的好细耶！孩子，你知道吗？前面细到你肉眼看不见。你说我没有老花，没有人说你有老花，但是你还是看不见。那我怎么知道针有没有被我弄断？哎，这就是一个好问题了，对不对？显微镜下面就都知道，所以你就把它放在显微镜下。然后人的细胞这么大，你的针这么大，表示刚弄断了，大家懂不懂？你如果没有断，针就会细细，这样就可以用。好，然后就放大。你做这个实验就跟打电动差不多，你手上握的叫做 joystick 摇杆，对不对？已经看着荧幕，你说啊，我不是看显微镜，对，可是你这样子不好操作，所以它就会用一个，然后投到荧幕上，就这样子。它是不是就有一个细胞，然后拿一个针，这个叫做 micro injection， 这个叫显微注射，就把 DNA 打进去。假设这是一颗细胞，它这是你的针，啊，它细里面一大堆细胞嘛，那你就找一个衰的，对不对？那就是你啊，你就摇杆这样推，请问你这个针就这样推，那你猜这个细胞会怎样？它如果说会被你推走啊，你以为它乖乖的被你这样挤，它说被你推走啊，那怎么办？所以你要想办法它走不了。左边有一个黑黑的东西，右边那个细的才叫做针，那左边那个东西是什么？对，那个东西就会把细菌。不是细菌，细胞，那个东西叫 holder， 它可以把细菌 hold 住，所以它其实是有一点负压，小小力量会吸东西，就吸住了这个针就没错。那、啊、你要慢慢控制。你以后如果做相关实验，你就会知道，传说中有某一个学姐或学长超级厉害，他可以把针戳进去还不止，还可以找到细胞核，然后再戳到细胞核里面去，而且不能戳穿过去，不可能。比如小金讲啊，手抽筋。所以我一开始就说找一个衰的细胞核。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对，它这个非常厉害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我戳进去了之后 ，DNA 要怎么进去？你这个针不是要加一点压力，里面东西才进得去吗？你知道加什么压力？然后针加什么压力？它有一根管子，然后连到你的嘴巴，自己吹气。所以这是一个手脚并用，对不起，讲错了，手口并用的实验。你就这样眼睛看着荧幕，然后手握着摇杆，啊，然后你就这样。抽筋啊！出来烫过，你就什么丸子三兄弟，什么细胞三兄弟，这样串串串串，这叫 sales on the stick， 串串烧的，不要讲自己口语啊。另外的话，还有嘴巴也不能抽筋，因为你这样不小心啊，忽然间吹一个太大口气，细胞就被挤了。对，所以你很快。然后就安好了，然后赶快拔出来。你自己要控制嘴巴停还是手，赶快把针拔出来，针拔出来比较快，因为你嘴巴的力量这样子，然后这边有个时间差，对不对？所以就针就这样，你就安好了，成功耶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这个很困难啊。哎，耽误一点时间，我有听到钟声啊。